早晨6点半醒来，茶山下起了大雨。天雨滋养了茶树，同时也会让野草疯狂生长。天晴后要加快除草速度了。既然今天什么也干不了，只能继续睡觉。雨歇云散后，斧子和贝拉打野生存，吃剩的骨头，掉落的野果，他俩什么都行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的流水账日记。